很喘吗？你很喘吗？看你老婆在干嘛？我看看，我看看啦，看看啦。还在咬啊？不喜欢被链链子啊？你们分手了，我怎么办？好了，不要生气，不要生气，不要生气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你看，我是说，这伤都是你抓的。好玩吗？这链子好咬吗？